一颗颗饱满的绣球花形成一片五颜六色的花海，放眼望去，美丽景象让人看了心旷神怡。很漂亮啊，空气好啊，很舒服啊。五月绣球花盛开，各大风景区的绣球花也相继绽放。阳明山竹子湖的绣球花田位处高低起伏的山坡，一走进去就被色彩缤纷的绣球花环绕。万里的绣球花田占地8000坪，白的、蓝的、紫的交织出渐层之美，非常壮观。已经是一间大片，这边很大，而且很新鲜的样子。位于海拔1900公尺高的雪霸农场，漫步在云雾缭绕中的绣球花田里，仿佛森林里的仙子穿梭花海。绣球花的花语是永恒、美满与团聚，民众不妨趁着母亲节，带着妈妈到绣球花田走走，留下美好回忆。记者王一德、朱丁荣综合报道。